治疗了。好，那刚刚有讲到检测，其实你可以在你的手机里面下载一个 app， 你就可以看一下你睡觉的时候。有些人常常跟我提词说，没有，我都没打鼾。啊，然后我说那你下载一个 app， 然后下次还跟我说，我打鼾很多也没有人告诉你，因为你隔壁那个你的伙伴也是睡得很好，病症6级也不会醒过来，所以也没听到。你可以自己去下载一个 app 试试看，然后它会告诉你打鼾的情况是怎么样。好，那当然其实这个不够专业了哈。对，刚刚讲，如果你佩戴你的手表这些监测一下生理的话，它会有血氧浓度、心跳，那会更多一点点的资讯。然后在那个 app 里面，它头会全部都帮你放进去。好，那当然呢，你医院级的这个检测当然是最准的，好，所有的都监测了，包括你的心脏啊、你的大脑的脑波啊，好，还有你肌肉的运动，它出现一个很多的图，只要它发现你这个睡觉的时候没有在呼吸了，它就很确定你就是睡眠呼吸中止。好，这个是今年的时候我去史丹佛参观他们的睡眠中心的时候，他们就有人 demo 给我们看，这是他们睡眠呼吸中心的一个样子啊。不过这真的其实很对，我就看很好，然后我们心里想的是什么？我这样子我绝对睡不着，就不用测了。还有他们真的很贵很贵，我记得他们测试跟我们说他们要$3000多，对，所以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其实第一个就是说大家可能，因为我们台湾也有医院的测试那我们台湾因为如果健保的话，好像记得要看单位，有的都要等一年多。好，那你当然就是说不要等那么久嘛，有一种居家型的测试。好，这个是我们现在诊所在用的。这是我开始放的图片那我就是给各位看一下，就是我们其实这个居家测试是一个比较简单的方式。它基本上就是它有3个检测的2条带子，一个是在胸部，就是看你的胸部起伏，然后一个的话是一个是鼻管，然后可以看一下你的鼻子有没有在透气，然后还有一个是你的血氧浓度，血氧浓度这个是用戴手表的方式，所以它有3个很基本的东西，就可以看得出来说你的睡眠呼吸的状况，还蛮准的，它只是没有脑波。没有心脏，没有肌肉就可以做一个很基本的一个检查。好，那我们的门诊里面呢，我们会去检查，就是我们那一定会有个问卷，因为每一个都我们要知道一下你到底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，你自己的感觉怎么样。那这个问卷里面就包括我们刚刚讲的一些问题，还有你的鼻子的状况，还有你会不会平常的时候想睡觉，还有你自己的身体呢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会照一个电脑断层，看一下看一下你到底有没有呼吸道狭小。那有些人他们照出来的话，这个 minimal area 就最小的区域的话，至少要120左右。好，那这个病人他只有70。好像知道牙科的电脑断层醒的时候照的，而且是站着照的。你去想象他躺下来的时候呢，一定会更糟，而且他睡着了，那这里更糟。所以如果在清醒的情况下照，就觉得很不好的话，那你的实际的情况会比这个还要差很多。好，那同时我们也当然会看一下你这个呼吸道上面有没有什么状况。有没有什么长什么东西啊，或者鼻子很肿啊，或者你这个呼吸道上是舌头压下来的形状啊，这些的我们都会帮你看。还有没有鼻中隔弯曲啊？有没有鼻甲肿大？有没有鼻窦炎？有没有软腭过长？这些问题，然后我们会出一个报告给你，然后跟你讨论很久。好，那讲到治疗其实睡眠呼吸的治疗。应该是说，它是一个要
要一直，就是他成人的治疗，他没有办法用一个方法，就是全部就 OK， 就像我开个刀什么就好了。成人的好像没有这么好，因为它其实大致上的原因其实有4个，但是我们刚刚讲的第一个是最多人，几乎所有的睡眠呼吸的人，他们都有第一个。合并还有什么呢？合并还有肌肉力量太弱了，合并还有呢很容易醒过来，还有合并什么呢？对二氧化碳的浓度的回路，就是一点点二氧化碳就开始乱呼吸。好，这个4个里面呢，常常都是一跟其他的一起合并，所以我会针对你的问题去帮你做诊断。好，那所以我们可能像我们牙科的话，我们常常会建议就是止鼾器跟其他的。那我在这边大概提一个大概的一个概念。好，什么是止鼾器？哈，我们刚刚有讲说舌头往后掉嘛，那我如果可以把舌头拉到前面来，至少在睡眠的，我没有办法改变你的脸型。因为是成年人，除非你去做整形手术，它的确是一个选项。可是我们如果要做一个比较保守的、比较快速的方法的话，我们就带一个东西把你的下巴往前拉，因为我们舌头粘在下巴上面。那我能够把我的下巴往前拉，我的舌头就往前拉，我们的呼吸道就会打开了。好，那大致上来讲的话，就有点像这个意思。我只要把你的舌头往前拉，利用装置。我们刚刚有讲了。磨牙的病人是不是也在做这个动作？对，那你不用磨了，我帮你就好，我帮你戴上去你就拉上来了。好，那如果你用内视镜看的话，你就会看到说，当你戴上去的时候，它这个开口就会自动打开。好，那基本上止鼾器有几种，有的是不能调的，有的是稍微可以做一点微调，好，或者是更精准的微调。那你戴上去之后，我们也可以做一下睡眠呼吸检测，看看你改善的情况怎么样。那其实还有一些咨询哈，这个其实一些很简单的东西大家是可以做的。这个嘴贴，当我讲说你嘴巴打开来，你就很容易有打鼾的声音嘛。好，那有些人真的很轻微哦，我只要不要让你嘴巴打开来就好了。所以可以贴一个贴布，这个贴布是一个很特殊的贴布，它是专门用来治疗跟睡眠呼吸中止的。应该说睡眠呼吸问题的，不要让你嘴巴打开来啊！它是一个弹性绷带，哦，不是外面有时候卖这个，就是有的人是一个硬的东西，但是它会造成这样哦。如果它不是弹性绷带，它没有办法把你的下巴撑起来，它吵到最后会变这样。你下巴是打开的，嘴唇是合的。对，我需要一个东西是像弹性绷带一样，把你下巴撑起来的。止鼾枕也是同一个。还有侧睡，侧睡的话就是有一些东西可以放在身后。好，那这个是大家也可以常常做的东西，就是你回去也许你有些事情你就可以开始做。一般的过敏控制，好，我现在这边提的就是你可以做这些不需要用药物的，当然你也可以选择去看耳鼻喉科医师，去用这些用药物的。可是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感觉哦？我觉得。很多人，我的病人很多人都在用那个类固醇鼻喷剂在控制过敏，可是还是过敏。他们长期都在吃抗组织胺的药物。那我不知道说，用药物常常用的话，其实效率有会变差。做一些不用药物的照顾，而且要常常做。我常常跟我的病人形容说，就是像你刷牙一样，你就每天都要刷牙，你不要想着说，哦，我的鼻子的照顾都会有问题的时候才来做。你不是等到你蛀牙你才刷牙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有些东西是可以用的。好，一般的过敏控制，空气清净机是必备的哦。因为我们莲花山庄的话，除湿机是必备的，空气清净机加除湿机。然后呢，常常煮菜的时候呢，不是只有用抽油烟机哦，旁边还要有那个空气清净机。女性病人的话，女性的话，拜托一下，还戴个口罩来煮菜哈，不要让这些油烟去刺激你的鼻子。那个冷气机上面的滤网，拜托一下哦，一定要定期清洗哦。要找专业的人来清洗，这个是上面滤网上都有长那个菜花、那个香菇。好，那有一些东西是你可以用的，鼻贴，因为我们刚刚讲鼻子是一个问题嘛，会造成很大的阻力。有些它里面很肿哦，或者是说，它的鼻子正直径很小。这个鼻贴的目的是这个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就你把这个手压在这两边。
然后用鼻子去呼吸，你很用力的这样拿。如果你觉得比较多空气走进去，那这个鼻贴就有效。它只是一个贴纸而已，但是它对很多病人来讲，比较轻微的病人来讲，它就会帮忙很大。有些人贴了之后，打鼾声音就小很多。这个的话是一个软的东西，它就可以把鼻孔撑开。有些鼻孔太小了，去撑一下，放进去就好了。这个就是这个鼻腔扩大器。洗鼻子是我一直在讲的，就是拜托一下，我觉得每个人都应该要洗鼻子，而且要把它养成习惯。像我自己的话是每天洗。那我们在我们的 FB 上面 po 了很多关于洗鼻子的，对，你想打明华牙医洗鼻子，去 Google 它，你就会看到我们 po 了很多的影片，照着做就好了，它真的一点都不难。这个是我们的助理，好，我们这个是我们助理，然后我们在我们的 FB 上的影片。好，那另外这个叫木糖醇鼻喷剂，它是降低你的发炎，它有点想要取代类固醇的意思，可是它因为它不是药，所以它不会有耐受性，就是用长期会变成没有效力。好，那这个是一个新的东西，它是一个用声波，真的是声音哦，在唱歌这样子。然后他就用那个声波，一个特殊的声波，他会先叫你去扫脸，看你脸的那个鼻窦的样子，然后他就发出那个声波之后，它可以把你鼻窦里面的一些黏液跟你鼻子里面黏液把它震松，好，让你可以很容易擤出来，不往后面吞下去。好，那当然你也可以用正压呼吸器，这是另外一个选项。好，那我最后用这个图来跟大家做一个结尾，就是牙科里面呢，你常会看到什么肿起来、牙周病肿啊，或者是蛀牙根管治疗肿起来。好，那你身体上的问题常会三高什么高血压、高血脂啊、糖尿病啊，那这一些不管你看到的这些东西是什么东西，其实它都是一个发炎反应引起的。那到底什么东西造成你发炎？你不要一直吃药嘛。你找一下，想一下，什么东西造成你发炎？如果你可以找得出来的话，你的那个疾病的本身，当然还是，比如说你蛀牙，你还是得治疗，可是它比较不会复发。好，那最后的结论就是，你打鼾吗？不要忽略哦，打鼾可能是睡眠呼吸的征兆。所有的慢性疾病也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引起的。检测看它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，让数字来说话。OK， 谢谢各位。